好，我是宁官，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喽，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。先问一下王医师，我都要讲医生惊低扫，因为低扫、酷扫有各式各样的状况，而且在台湾其实比方说鼻子过敏的人很多，那鼻子的状况又常常牵动着耳朵啊、喉咙啊，一起有一些林林总总联动的症状。那这三个这一个器官如果没有管理好，你会发现了，还真的是影响到我们的身体的品质，甚至影响到睡眠的品质。对，其实我们今天基本上叫耳鼻喉科的专论的一个节目今天难得请到2位专门的耳鼻喉科，那由我家医科医生先来做个引言其实，在以前我那个时代，走耳鼻喉科它分作耳朵、鼻子跟咽喉，它基本上3个科是合在一起的。可是现在其实你在大的医院，尤其是医学中医，它有耳科是单独一个，鼻子是单独一个，然后整个科叫耳鼻喉科是什么？变成一个部它叫一个部，所以表示说这个病基本上其实很多都笼总在这里面。那基本上我是基层的医生，在我的病人当中，大概3%的病人是属于急性病。那这急性病当中，大概占了一半跟什么？跟感冒有关。那感冒包括什么？鼻塞、流鼻水、咳嗽、打喷嚏，这些林林总总都是。所以很多病人都说，有时候要去看医生，到底什么时候要去看耳科，什么时候要看鼻科，什么时候看咽喉科，给他一个基本的概念看耳科大家都跟耳朵只管什么？听力、晕眩、平衡。你如果耳朵痒，你要挖耳屎，要去找谁？找耳鼻喉科，耳鼻喉科医生挖耳屎，我告诉你，1专业，2挖完之后，他帮你涂一层药，让你以后耳朵不会再痒，就不要再去挖。因为很多耳屎痒的人，其实你越挖呢，器械不干净会变成会长霉，然后变成慢性外耳炎。那如果比较严重的话，外耳发炎变成蜂窝性组织炎，因为我看过整个耳朵烂掉的都有，甚至很多耳朵后面会长一些皮下囊肿，这些都是归耳鼻喉科去处理。那鼻子呢？你知道台湾什么不多？鼻子过敏最多。甚至我们在理学检查，看到很多病人呢，鼻子过敏、鼻中隔弯曲。那这个如果说只是简单的处理治疗，一般的小儿科、家医科、内耳科都处理。但是如果需要手术的话，要到大医院去处理。那咽喉的部分呢，其实咽喉刚才主持人有提到，我们嘴巴张开，这个咽喉是包括我们身体4个通道的交叉口，对，包括鼻子、嘴巴、呼吸食道，全部都在喉。所以喉如果细分的话，会变成什么？咽喉、鼻咽、口咽、喉咽，全部在这个地方。那我今天讲个个案其实很多人感冒的时候会去看医生，但是他不会特别去看耳鼻喉科医生，会来看我们家医科或内耳科。可是那一告诉你，他喉咙很痛，又发烧，他嘴巴还没打开，你光闻到他那个味道，好臭的一个味道。小姐，他嘴巴那么臭嘞？然后嘴巴一打开一看，他的扁桃腺上面呢，全部都出现什么白色或黄色的脓点，那就是很典型的化脓性扁桃腺炎。那这种病人他很特别，他每次一感冒，一般人不会发烧，这种病人一定会发高烧，而且他用药治疗抗生素要用大概起码7天到10天。可是我都会跟病人说，你那个化脓性的扁桃腺炎那个脓要找耳鼻喉科把那个脓给抽掉。因为脓不抽的话，你吃药要多花3天到5天时间。可是根结点是在他这个扁桃腺过大，他过了青春期之后，他的扁桃腺没有消失，那这个每次一感冒一来，就变成化脓性扁桃腺炎，就把他转诊去大医院去做扁桃腺的切除。可是病人会跟你讲，哥，这个不是不太好吗？我说你不用担心，现在的其实医生手术很好，而且你把这个化脓性扁桃腺切除掉之后，你这个感冒的问题可以解决70%。那过来头颈部的部分，以前也归耳鼻喉科管，那现在有个专科叫头颈部的科。可是有时候你去看耳鼻喉的时候，也会跟你讲你是头颈部有问题，或者有其他肿瘤的转移，所以基本上这些问题都归耳鼻喉科管。可是最后一个呢，睡眠。刚才有提到说，只要睡得好，身体健康没烦恼。其实睡眠的问题它涵盖很多，但基本上也会涵盖在耳鼻喉科的部分。那今天有提到说其实我们身体的耳鼻喉还包括脖子的部分。那曾经我们在做健康检查的时候，就会检查病人的甲状腺有没有肿大。那我印象最深刻就是我曾经检查过一个台大的大学生，他在大学1年级的时候去做新生健康检查，发现他脖子有点比较大。我帮他做完检查，发现他的甲状腺有一个比较硬的颗粒，而且它不对称。那会觉得说那个感觉上不大对劲。他就说，男生20多岁应该不会有太大问题。我讲本来也是，就开了转诊单，因为他是台大学生，去台大，然后看了耳鼻喉科，他就要求说那个医生。新陈代谢的医生帮他做穿刺，医生也觉得说有必要做穿刺吗？因为第一个年轻，第二个就这么一颗，摸起来有点偏硬。他把他扫了超音波之后，也觉得有点怪，就把他做穿刺。穿刺完之后呢，很不巧就是甲状腺癌。
所以他很年轻，所以他很快在2个礼拜就割完之后，他的医生都觉得说这个 case 很特别，为什么在这么年轻的男生，而且这么早期就发现？所以虽然结果是好的，但是重点是在于如何早期发现。那在台湾甲状腺的问题其实蛮多的，甲状腺肿大的问题我们常常看到，所以这边跟大家讲说，我们如何去判断自己的甲状腺有没有可能有肿大。当然这边图版告诉大家你可以做自我检测，可是我先跟大家讲，这个检测其实难度算高，你要自己做触诊，然后自己看你的那个镜子，看你的喉咙有没有脖子有没有比较粗，甚至你自己去推你自己，其实往往有难度。那台湾基层诊所很方便，健康检查会做理学检查，由我们医生的巧手去做检查，会告诉你你有没有甲状腺肿大，而且你的肿大是不是单纯的长结节，还是有可能有癌症的现象。那只是告诉大家定期检查，然后如果真的有状况，定期抽血，然后不要放弃治疗。那我们今天讲到耳鼻喉的问题哦，其实刚才不管是过敏或鼻咽癌这些问题算简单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很容易能够找到医生处理。最怕就是很多病人什么耳鸣晕眩。我每次病人只要每个礼拜、每个月大概都有10几个，每次一进来都问耳鸣晕眩，问王医师要怎么办。那你问他说有没有去做过检查？如果没有去做过检查的，给大家一个观念，耳鼻喉科的部分要先去，因为耳鸣这件事情60%-70%归耳鼻喉科管，另外20%-30%归神经内科管。哦，嘿。那如果说你耳鼻喉科也去了，神经内科也去了，发觉都找不到问题，表示你的问题应该不是属于生理上的问题，那你有可能归什么管？可能是归于心理层面有关。哦，那这样的话，就是我们会归类在自律神经失调的部分。那基本上其实自律神经这个部分哦，其实在每一个专科里面都有它比较特别的地方，就是病人因为这个问题去看很多医生之后，都找不出生理上器官的问题，所以然后最常见什么？其实胸闷、胸痛。甚至我们今天耳鼻喉科里面有一个专有名词叫做慢性咽喉炎，有很多人咽喉发炎，它基本上我们今天讲的所有的疾病都不是，它就是喉咙干嘛敏感。哦，那中医以前有个名词叫什么喉梅症或易喉症，他就觉得他的喉咙感觉连梅子在那边，那其他我们什么问题？他没有问题，他就是喉咙干。那这种问题是什么？是因为心理一直在意那个地方，那喉咙一干他就不舒服，不舒服嘞就这样子。所以说，如果你的问题在所有的专科都找不出来，是归自律神经失调的时候，你要怎么办？你要调整你的身心压力。所以告诉大家，你要如何让你的身体能够健康，耳鼻喉能够好。记得这几个原则。第一个，每天睡满7个小时，睡得好最重要。然后要均衡饮食，然后再过来，过敏的病人很多，现在季节交换，很多人家里很潮湿，所以我都跟病人讲。除湿机、空气滤清器一定要用。当你把你的湿度减低，让你的空气干净之后，其实鼻子过敏的问题就可以解决一大半。再过来，其实说实在的，固定运动是一定要。那如何排解压力呢？基本上我给大家一个12字真言啦，我们要懂得舒压、减压、抗压。再过来，很多人就是要懂得放手。放下放生，所以很多病人每个礼拜2、礼拜4来找我聊天哦，我都跟病人讲，放手放下放生，放谁一条生，放大家一条生路。有时候你自己心理压力过大，自律神经失调，其实我说实在，你的周遭的人压力比你更大，只是因为他们还可以扛得住，他们不需要来看医生，所以大家能够让自己的身心灵能够健康，你的家庭一定更和睦。